道公。那今天这一集呢，就是跟大家讲一下，就是这个皱褶的练习方法。前几天呢，我在 YouTube 上面跟大家征求一下，就是关于皱褶的问题。那我发现一件事大家的问题其实解决方法都很单一那就是练习就能解决了。我之前在新手该如何练习的影片里面有讲，就是你如果不会画什么东西，就去找他的照片，或者是找人家画过的东西去临摹，或是买空旷的课程。话虽如此，我知道大家一开始画照片真的也不知道该怎么画。那我今天呢，就是会找照片，然后我再画给大家看，然后跟大家讲一下该注意的点。好，那我们就开始吧。好，准备好，我们要开始讲了。那首先我们准备第一张照片，然后我们就开始画这张照片的速写。那相信很多初学者看到照片就不知道该怎么画，对不对？那我们一步一步来。通常要画一整个人物的照片会非常难。那我们可以分开来看，要怎么分呢？我们可以把人物的外轮廓的部分跟里面的皱褶分开来看，因为里面的皱褶会影响到外面的轮廓，对不对？那里面的皱褶跟外轮廓要对得上才是一个好的皱褶。可是如果要一个初学者一开始就一起画的话，有点难度所以大家一开始可以先分开来观察。好，那我们现在先把外轮廓部分画出来。好，那我们已经画出外轮廓了，接下来我们要把皱褶部分补上。那我们再来看一下照片部分。好，那我们看到照片上面的皱褶都集中在哪边呢？是不是胸部下方这边跟两边的腋下？那腋下这边我们可以知道是袖子挤压会产生的皱褶。那因为 T 恤的袖子原本是长这个样子，那你如果要把它往这里面靠，那它一定会产生皱褶。那产生皱褶的方式就是这样。另外一边也是一样，这边的胸部这边出现皱褶，为什么？那因为是像帘子嘛。假设这边有一个手帕嘛，那这边如果是凸起来的话，会发生什么事呢？会这样嘛？下面的轮廓是不是也跟它的皱褶会有呼应？那有些初学者呢会这样画，它就不是这个样子，它会这样画几条线，他就以为是皱褶。可是因为呢，你里面画的是皱褶，但外面却没有产生出波纹，这样子看起来就比较不会像皱褶，因为你外面的轮廓完全没有改。所以你需要知道这个皱褶是怎么产生的，然后它会怎么影响外面。那知道这件事情之后，我们接下来就看着照片去观察它里面皱褶，然后再把它填上去有没有这些线跟我刚刚一开始外轮廓是有对上的那错误方法就是像这样子，像这样子就是错的请不要画这种就是你脑海里面才存在的皱褶，尤其是这种打勾形式还有这种看起来好像头发掉在上面的，随便撇几根这种，这种问题点就在于它看不出起点跟终点在哪里，看起来不像皱褶。好，接下来是第二张照片的难度比较提升就是它有这个手臂弯曲部分的皱褶。好，那我们一样先观察它的外轮廓，那我们先把它的外轮廓画上去。好，画好外轮廓之后呢，我们一样观察照片部分。好，那有3个部分皱褶比较多嘛，分别是两边的手臂，还有插口袋这只手旁边的衣服好，两边手臂这个皱褶就是算是一种管状皱褶，跟大家解释一下，就像是一条长条的布，那你把它上下挤压的时候会发生什么事情？就是会变成这样子嘛，对不对？你可以试试看，这有点像是在画铝罐那种皱褶。那这部分就跟这个一样那有一点要注意的就是有些人会画成这样子就是第一个跟刚刚讲过一样，它外轮廓是画错的，它外轮廓没有变化，然后它直接在里面画上皱褶，这个是错的。那第二个呢，就是它会画的非常的规律像是这样。这个不是在拧毛巾尽量不要画太规律因为皱褶是不规则产生的那也不要太规律，像是那个地震一样。如果有像这样小中大这样子也是怪怪的，可以安排一些就是不规则的东西在里面这样会比较自然。好，那这边有弯曲这个东西弯曲会长什么样子？手臂弯曲，当然第一个手肘部分跟肩膀这边会拉扯到，那第二个部分这个地方会有皱褶，就会变成这样子那就是不要画成这样子不要用这种打勾的方式画皱褶之前已经讲过了。好，那在这挤压部分就可以用在这边跟这边。那我们知道这件事之后，我们就可以把皱褶填上去。那如果初学者还画不好的话，我建议是看着照片直接画。所以这就像是一个填空题的感觉你先做一个外轮廓之后，你可以自己填空，这样就可以做一个皱褶练习了。好，那我们现在就把皱褶填上去。
好，那画到这样就差不多哦。那初学者一次画不好的话，可以看着照片多画几次哦，而且这样子可以分别练习抓外轮廓的比例跟分析里面的结构，可以同时练习到2件事情啊，而且分成2部分来练的话，会把事情比较简单化。不然你们要画一整张照片，很可能就不知道自己在画什么。好，那这第2部分啊，第2部分我们讲挤压造成的皱褶哦。第3种我们要讲拉扯造成的皱褶。那拉扯照片呢，我们用这张，我们是学术用途，绝对不是用色色眼光在看这张图。好，那这是第3个。好，那刚刚第1个跟第2个我们已经讲过了。总之，我们就先画一个外轮廓，然后再来分析里面皱褶的成因。那我们先画外轮廓部分。好，那外轮廓就是这样子。这是拉扯的部分呢，大家应该很容易理解了，就是2片布哦，一片在上面啊，然后上面有纽扣，那另外一片在下面。那我们2边都抓在中间往外拉，它就会变成这样。那一样，你抓在中间往外拉，当然会有这种皱褶分布在旁边啊。那中间部分就是会以纽扣为支点，这样往外出现这种放射状皱褶。那这个部分呢要注意哦。就是你可能会不知道画哪条线是对的，然后你就画太多线，像我这样。这初学者常常会把这个整件衣服画得很皱很皱，不然就是很乱很乱，看不出哪一条线是对的。这样子的话就看不出来这个皱褶的结构是什么，所以看不出来的话，就代表那个表达会错误啊。表达错误，人家就会觉得这个画的应该是画坏了，对不对？所以一开始你观察照片的时候，就要观察好它的皱褶是从哪里到哪里。例如你观察这一条到这边，那这一条到这边，然后这边有几条，这边也有几条，所以一开始就先观察好大概皱褶是怎么分布的，然后你再下就会变得比较简单。你如果全部一起画的话，你新手很容易掌控不了，就会画成一团。好，那我这边已经观察好嘛，胸部2旁，从这边纽扣附近跟胸部2边的这边，然后是袖子这边拉扯的皱褶。好，那我们观察好之后，就开始填上去了。然后那大概这样子哦，其实也不用画太细啊，我这边画的有点太多了。好，那关于皱褶呢，今天大概就讲这3个小点。我知道大家对于皱褶的问题有非常多，例如各种不同的衣服、各种不同的角度，还有各种不同的动作产生皱褶。那因为这些问题实在太多，我不可能每一种都示范啊，所以我今天教大家的是，就是如何自己去找照片参考，自己去练习。还有一种类型是这种的哦，就是人物还画不太好的。那如果人物的比例都还没有办法正确的抓住的话，要画出贴在身体上面的皱褶的话，会比较难一些。好，今天影片就这样子哦，大家拜拜。